你们走开呀！喂，公主叫你们滚呢，听到了没？臭小子，这里没你说话的余地！你胆敢再阻挠，我连你也杀！不要，我才不要相信你们的话！我要跟逍遥哥一起去找我娘。听到了没有？莲儿说不跟你们走，就是不跟你们走。识相的就快滚吧，不然我可要赶人了啊！好，莫怪我们来硬的。臭小子，给我滚出来！出前一丁，注重